王陛下，我听到柜子里面有奇怪的动静，要不咱们3个还是赶紧溜吧。大惊小怪，一点动静而已，何足挂齿。你们2个真是太让我失望了。要是不敢的话，就靠边站，我来揭开神秘古老柜子的真面目。我倒是要看看是啥哟，敢吓唬我的子民。我的天哪，居然是一只超级大的抱抱熊！快跑快跑，出事了！我早就提过你了！嚯！你们几个小蛋仔居然敢打扰我休息，刚好现在我的肚子有点饿了，你们就是我的美味晚餐啦！这可不行啊，赶紧蹬起小短腿，快跑哦！卡菲喵，你先引开他，爸爸去火树支援。我已经去通知蛋仔岛的叔叔们了，应该是要不了一会儿就会来帮助咱们了。好家伙，你们怎么不去吸引他的注意力？我的小短腿都要等冒烟了呀！不过呢，我真的是有点好奇，为什么下水道会有这么多的坏熊呢？我还记得之前听蛋小黑说过，原本这些小熊都是住在深山里面的，就是不知道现在为什么会跑到这暗无天日的下水道呢？难道是平时我做午饭的味道太香了，给他们馋的都已经开妞的吗？周末好呀，各位家蛋们！我是一个刚来到 B 站的鸡蛋3阶小主播。虽然说我的技术是有那么一点点搞笑，但是呢，我也在努力当中，希望大家能够多多的鼓励我。越是想看视频的小伙伴们，瞧好了，想成为我塔菲喵的铁杆粉丝可是很简单的，只需要点击左下角的追更按钮，且是已追更，你就是我的小粉了。你别忘了长按遥控器中间的 OK 键3秒钟，就可以给此视频一键3连啦！非常感谢小伙伴们的大力支持，也祝各位喜欢我的蛋宝们天天开心，无忧无虑。咖啡喵，你是不是还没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啊？还在这里嘻嘻哈哈的！坏熊们全军出击，一定要给我抓住他！咱们今天晚上直接加餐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太好了！别，你们别吓唬我呀！我的尿不湿都要吓尿了。对了，我发现了一件很奇怪的事，你们最近都不上线了吗？每次拍视频就这么几个人在线，如果还有宝宝在坚守完蛋仔，就用这个表情来告诉我吧，我看看还有多少蛋宝在玩。趁这个时间，我们一起来玩一个小游戏，一口气打数字6，来看看谁打的最多。我是主播，我先来。没想到我这么厉害吧，一次性打了这么多，估计没有人比我更多了吧。塔菲喵怎么样啊？我们已经带着叔叔一起来找你了。现在你有个非常重要的任务，就是要把怪物熊们都带到出口的位置。叔叔们已经在这里布下了陷阱，就等他来了。行，虽然说我现在已经很累了，但是为了蛋仔岛上的居民们，我一定要加油，让这些抱抱熊们敢整蛊我们。今天无论怎么说，都要请他们吃一顿竹笋炒肉片。对了，蛋宝们，乐园搜索5个 Y169就可以游玩同样的地图了。哎呦喂，真是太不容易了！经过了我2个半小时的努力，我终于是把抱抱熊带到了出口的位置。我看你现在还敢不敢嚣张啊？塔菲喵，你快放我出去啊！我答应你，以后不躲在其他人家的柜子里了。想让我放你出去，那是不可能的。